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特别有意思的故事，是关于一位大陆的老父亲到台湾探望远嫁的女儿的经历。这个故事真的是让人感慨万千，也让我们看到了两岸之间的一些有趣差异。话说这位王大爷今年65岁，是安徽人，退休前在一家国企当工程师。他有个宝贝女儿王小美，几年前通过工作认识了一位台湾小伙子陈明辉，两人相恋后就结婚了。婚后，小美就随丈夫去了台湾定居，在台北市郊区安了家。王大爷和老伴一直很想念女儿，但因为种种原因一直没能成行。这次好不容易办好了去台湾的手续，王大爷和老伴兴冲冲地准备去台湾探望女儿一家。临行前，王大爷满脑子都是电视里看到的台北101大楼，高楼林立的现代都市形象，内心既期待又骄傲，自己的女儿能嫁到这么发达的地方，真是有面子。飞机降落在桃园国际机场，女儿和女婿来接机。让王大爷没想到的是，女婿不是开车来的，而是骑了2辆机车。爸爸妈妈，你们坐我和明辉的机车，行李我们托运回去。小美热情地招呼着。王大爷一脸懵啊，机车不开小轿车吗？陈明辉笑着解释，伯父，在台湾机车是最方便的交通工具，尤其在市区，停车方便，也不怕塞车。王大爷将信将疑地坐上了女婿的机车后座，老伴坐上了女儿的车。一路上，王大爷紧紧抓住女婿的衣服，看着街上来来往往的机车，心想，这么多人骑机车，难道台湾人买不起汽车吗？我女儿嫁到台湾是不是吃苦了？到了女儿家，又一个震惊等着王大爷。女儿和女婿住的是一栋看起来有些年头的公寓，外墙的瓷砖有些褪色，楼道也不像大陆新小区那样宽敞明亮。进入女儿家的房子，虽然收拾得干净整洁，但房子面积不大，大概70平方米左右，而且装修也很简单，没有大理石地板，没有豪华吊顶，墙壁就是简单的刷了乳胶漆。爸妈，你们先休息一下，我去准备晚餐。小美热情地说道。王大爷坐在沙发上，打量着女儿的家，心里越发不是滋味。他和老伴在安徽的家可是120平的电梯房，全屋大理石地砖，智能家居一应俱全。怎么女儿在台湾的生活条件反而不如在大陆呢？晚饭后，王大爷忍不住问女婿明辉啊，你们在台湾工作这么辛苦，为什么不考虑换个大一点的房子，或者买辆小汽车？陈明辉有些不好意思地挠挠头，伯父，台北的房价实在太高了，我们这个小公寓是用积蓄加贷款买的，已经不错了。至于汽车，在台北市区真的不太需要，公共交通很方便，机车也够用。王大爷听了，心里更加确定，台湾可能没有电视里宣传的那么富裕，自己的女儿嫁到台湾反而是降低了生活水平，这让他心里很不是滋味。第二天，女婿请了假，说要带王大爷和老伴去台北市区逛逛。一大早，他们又是骑着机车出门，在台北市区，王大爷看到的景象更加让他困惑了。满街都是看起来有些年头的矮楼，街道也不像大陆城市那样宽阔整齐。让他更加不解的是，路上的行人穿着都很朴素，看不到多少名牌包包或者豪车。这就是台北？王大爷有些失望地问道，怎么跟电视上看到的不一样啊？那些高楼大厦呢？伯父，台北101在那边，女婿指着远处的高楼说，不过台北的魅力不在于高楼大厦，而在于它的生活气息和人情味。王大爷半信半疑，心想，这不就是在给台湾的落后找借口吗？中午，他们去了一家看起来很普通的小餐馆吃饭。王大爷看着菜单上的价格，倒吸一口凉气，一碗牛肉面要价200多新台币，换算成人民币也要50多块。在老家，20块钱就能吃一碗很好的牛肉面啊！台湾的物价这么高啊？王大爷忍不住问。是啊，爸，台湾的物价确实比大陆高。小美解释道，不过收入也高啊，所以其实生活水平还是不错的。吃完午饭，女婿带他们去了诚品书店。走进书店，王大爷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宽敞明亮的空间里，整齐排列着各类书籍，不少台湾市民正安静地坐在阅读区看书，有老人，有年轻人，也有带着孩子的家庭，大家都专注地沉浸在阅读中。
这书店可真气派。王大爷情不自禁地赞叹道。伯父喜欢看书，女婿问道。这是台北很有名的诚品书店，很多人来这里不仅是买书，更是享受阅读的氛围。王大爷点点头，心里却在想，就算有好书店，但房子小，骑机车，生活条件还是比不上大陆啊。接下来几天，王大爷和老伴在女儿女婿的带领下，继续探索台湾的生活。一天早上，王大爷早起去楼下的小公园晨练，看到很多附近的居民也在锻炼。一位大爷在打太极拳，看起来和王大爷年纪相仿，两人很快攀谈起来。您是从大陆来的吧？台湾大爷李博热情地问道。对啊，来看我女儿，她嫁到台湾来了。王大爷回答。李博眼睛一亮，那真是太好了，两岸一家亲嘛。您觉得台湾怎么样？王大爷犹豫了一下，还是实话实说。说实在的，我有点失望，看到大家都骑机车，房子也都旧旧的，不像我们大陆，现在高楼大厦到处都是，家家户户都有小汽车。李博哈哈大笑。王大哥，您这就不懂了，我们台湾人不是买不起车，而是不需要买那么多车。台湾地小人多，路窄，大家都开车多塞啊。再说了，台湾公共交通很方便，捷运、公交车四通八达，骑机车又灵活，何必非要开车呢？王大爷若有所思。那房子呢？怎么都这么旧？这个嘛，李博摸了摸下巴，台湾的房子是旧了点，但结实啊。我这栋楼建于70年代，经历过多次地震，纹丝不动。再说了，我们台湾人不爱炫耀，房子能住就行，钱花在更有意义的地方。我孙子今年才10岁，已经出国旅行3次了。王大爷有些惊讶，您孙子才10岁就出国3次？对啊，李博骄傲地说，我家虽然不豪华，但孩子的教育和见识我们从不吝啬。对了，您在台湾住几天？我带您去我们社区的图书馆看看吧，保证让您大开眼界。当天下午，在李博的带领下，王大爷参观了社区图书馆。虽然这座图书馆并不大，但藏书丰富，环境优雅，还有专门的儿童区和老年人活动区。最让王大爷震惊的是，这里的工作人员都是社区志愿者，你们不拿工资也来这里工作？王大爷不解地问一位正在整理书籍的老奶奶，这不是工作，是服务。老奶奶笑眯眯地说，我1周来2次，每次3小时，既充实了退休生活，又能为社区做贡献，多好啊！王大爷恍然大悟，他突然明白了什么是真正的社会发展，不仅仅是高楼大厦，还有人与人之间的互助与尊重。晚上回到女儿家，王大爷和女儿女婿聊起白天的见闻。爸，您现在对台湾的印象有没有改观一点？小美期待地问道。王大爷点点头，确实有些不一样了。不过，我还是有点疑惑，你们2个都是大学毕业，工作这么多年，为什么不换个大一点的房子呢？这时，女婿陈明辉拿出了家庭账本，认真地对王大爷说，伯父，我想跟您分享一下我们的家庭财务状况。王大爷一看，大吃一惊。原来女儿和女婿虽然住在看似普通的公寓里，但他们的存款、投资和保险加起来资产相当可观，而且每年还会拿出一部分收入用于旅行和进修。我们的想法是，陈明辉解释道，与其把钱都花在大房子上，不如保持适度的生活空间，把更多资金用于提升生活品质和未来保障。小美补充道，爸，台湾人不太在意外在的排场，更注重实际的生活质量。像我们小区的邻居，开普通车住普通房子的人，可能家里的资产比那些开豪车的还多呢。王大爷听了，心里的疑惑渐渐消散，他开始理解，也许台湾的发展模式和大陆不同，但并不意味着落后。第3天，女婿带王大爷去了自己的公司，这是一家精密仪器制造企业，虽然厂房不大，但设备先进，工人们工作井然有序。我们公司的产品主要出口到欧美和日本，女婿骄傲地介绍道，虽然规模不算大，但在这个领域是世界领先的。参观完公司，女婿又带王大爷去附近的一所小学接外甥放学。小学的校园环境优美，教室设备齐全。最让王大爷印象深刻的是，放学时间，老师们都站在校门口一一向学生道别，孩子们也都礼貌地向老师鞠躬致谢。这里的教育真不错，王大爷由衷的赞叹。
台湾的教育确实很重视品德培养，女婿解释道，不仅教知识，更教做人的道理。您看，这所学校硬件可能比不上大陆的新学校，但教学质量和氛围是一流的。回家路上，王大爷看到路边一个老奶奶在卖自制的面包，女婿停下来买了几个。这位婆婆的面包很有名，每天限量供应。女婿解释道，您尝尝，保证比大型面包店的还好吃。王大爷咬了一口，确实香软可口，而且价格也很实惠。这在台湾很普遍吗？老人家自己做点小生意，非常普遍。女婿回答，台湾创业环境很友好，很多人退休后会开展自己喜欢的小生意，既增加收入，又充实生活。晚上，女儿提议全家去夜市逛逛。台北的夜市热闹非凡，各种小吃摊位琳琅满目，游客和当地人熙熙攘攘。王大爷被这热闹的氛围感染，胃口大开，尝了各种台湾特色小吃。台湾的饮食文化真丰富啊！王大爷一边吃着蚵仔煎，一边感叹，这些小摊看起来简单，但味道一点都不简单。是啊，爸，小美笑着说，台湾的美食大多来自民间，讲究的是食材新鲜和做法用心，不一定非要高档餐厅才能吃到好东西。逛完夜市，一家人坐在路边的咖啡馆休息。王大爷看着熙熙攘攘的人群，不禁感慨，我原以为台湾比不上大陆发达，现在看来是我太肤浅了。台湾的发展有它自己的路子和特色。女婿点点头，伯父说得对，发展不只是看表面的高楼大厦和宽阔马路，更要看人民的生活品质和幸福感。回到家，王大爷躺在床上，回想这几天的所见所闻，心情复杂。他拿出手机，给老家的牌友老李发了条微信，老李啊，我现在在台湾，原本以为台湾不如咱们大陆发达，现在才发现是我们对发展的理解太狭隘了。老李很快回复，怎么说？台湾不是经济不行了吗？大家都骑摩托车，房子又小又旧。王大爷笑着打字，表面上看是这样，但实际上人家的生活质量真不低。我给你举个例子，我女婿家附近有个便利店，24小时营业，不仅可以买东西，还能缴水电费、取包裹、打印资料，甚至还能买热腾腾的关东煮，服务好的不得了。这有啥稀奇的？咱们大陆的便利店不也这样？老李不以为然，但人家的服务态度和细节完全不一样啊。王大爷继续解释，店员笑容真诚，卫生间干净的能当饭桌，哪怕是夜深人静来买东西，也会热情招呼。而且你猜怎么着？我女婿说他们家小区从来不用担心快递丢失，因为如果你不在家，快递员会把包裹寄存在便利店，特别安全便捷。这确实挺好。老李终于有些动容。还有啊，王大爷越说越兴奋，台湾的医疗保障也很完善。我女婿说，看病基本不用排长队，医生会认真解释病情，护士服务态度特别好。最关键的是，因为全民健保，看病不贵。第二天早上，女儿女婿带王大爷和老伴去了阳明山国家公园。王大爷惊讶地发现，如此美丽的自然风景区，居然就在台北市郊，开车不到1小时就能到达。这么好的地方，不收门票吗？王大爷不解地问。台湾的国家公园都是免费的，女婿解释道，政府认为自然风景是全民共享的资源，不应该设置金钱门槛。在山上，王大爷看到许多老人家三三两两的徒步旅行，有的甚至自己背着帐篷来露营。台湾的老年人真活跃啊，王大爷感慨道。台湾社会很重视老年人的生活质量。女婿说，政府和民间组织会定期举办各种活动，鼓励老年人积极参与社会生活。像我的父母，退休后参加了社区合唱团，每周还去敬老院当志愿者，生活比工作时还充实呢。听了女婿的话，王大爷若有所思。他退休后除了打打麻将、遛遛鸟，好像确实没有什么特别的兴趣爱好和社会活动。下山时，他们路过一个小村庄，村口有个小小的农产品直销站，几位老农正在售卖自家种的蔬菜和水果。我们买点水果回去吧。女婿停下车说，这里的水果特别新鲜，都是当天采摘的。王大爷看着那些不太完美，但看起来特别新鲜的水果，有些犹豫，这些水果看起来不如超市里的漂亮啊。爸，台湾人很重视食品安全和健康，小美解释道，
这些看起来不那么完美的水果，反而更可能是真正健康的有机产品，没有打过农药和催熟剂。买完水果，他们在村子里的一家小餐馆吃午饭。虽然餐馆装修简朴，但饭菜香气四溢，食客满座。这家餐馆的老板是农家出身，女婿介绍道，所有食材都来自附近的农田，特别新鲜。他们家的客人很多是从台北市区特意开车来的呢。王大爷尝了一口清炒时蔬，味道鲜美的惊人，完全不需要过多的调味料。这菜真好吃，简单却很有滋味。这就是台湾料理的特点，女婿笑着说，注重食材本身的味道，烹饪方式简单但讲究。吃完饭，他们去了附近的一个温泉乡，这里的温泉设施虽然不豪华，但干净整洁，服务周到。最让王大爷惊讶的是，这里的温泉是按时间收费的，价格非常亲民。台湾的旅游资源对本地居民很友好啊，王大爷感叹道，在大陆，好一点的温泉动辄几百块一个人。这里才台币200多，折合人民币不到50元。是啊，女婿解释，台湾的旅游业很注重可持续发展，不追求短期高利润，而是希望能长久经营，让更多人享受到。泡完温泉，一行人开车返回台北。路上，王大爷突然问道，明辉啊，你们有没有考虑过回大陆发展？毕竟大陆市场更大，机会更多。女婿想了想，认真地回答，伯父，我们确实考虑过。大陆的发展速度确实惊人，机会也很多，但在台湾，我们已经习惯了这里的生活节奏和社会环境。这里的空气质量好，食品安全有保障，医疗和教育也很完善。虽然收入可能比不上大陆一线城市的高薪，但综合生活质量很高。小美补充道，爸，其实我们在台湾的生活比你想象的要好。虽然我们的房子不大，但位置很便利，周围配套齐全。我们不开车，但出行一点都不便。最重要的是，这里的人际关系很单纯，生活压力相对小，我们有更多时间陪孩子，发展兴趣爱好。王大爷点点头，他开始真正理解女儿的选择。晚上，全家人在家里吃饭。饭后，外孙拿出一本相册，向外公外婆展示他们全家的旅行照片。王大爷惊讶地发现，女儿一家虽然生活简朴，但几乎每年都会出国旅行，去过日本、韩国、泰国等多个国家。你们这么爱旅行啊？王大爷问道。在台湾，旅行是很普遍的休闲方式。女婿解释道，我们更愿意把钱花在体验上，而不是物质上。旅行能开阔眼界，增进家人感情，这比买大房子或豪车更有价值。这一刻，王大爷终于完全明白了，原来发展不只是高楼大厦和豪华轿车，还有人民的生活品质、社会的和谐程度、环境的宜居程度。台湾虽然在物质表面上不如大陆那么光鲜亮丽，但在生活品质和人文关怀方面，却有许多值得大陆学习的地方。临回大陆前一天，王大爷特意去买了一大堆台湾特产和纪念品，准备带回去送给亲朋好友。爸，买这么多干嘛？多重啊？小美有些心疼地说。王大爷笑着回答，我要把在台湾的所见所闻带回去，让老家的亲友们也了解真实的台湾。咱们两岸同文同种，应该多交流，互相学习啊。